导进来。它要开始运行了吗？我先编出刀路。哦。这是什么？喷雾。喷雾。你们看这个步骤就行。好吧，回完原点了，好吧。自动下。把这个装载进来。好吧，这就是装机代码，但是要在回完餐的自动下才能装载进来。装载之后，开始。